18-15，想抗赛普。稳稳的赢或稳稳的输，他孬了，哎，他这是什么东西？召唤，原来全部都是你啊！靠赛靠赛靠赛，不是不是不是靠赛，我讲错了，靠实力靠实力靠实力，靠实力选择右边。这就是一个实力至上的主义世界，谢谢各位。我想我这个人从来不靠塞，所以如果他这个炸左边，然后等一下炸右边，纯属巧合。真的不靠塞。好啦，赢了啦，右手托特。啊！呜！不要不要不要！右手先不要托特，先。我都跟他说不要了。减一是不是啊？我是不是？看我怎么减一啊？哎，我有可能不会减一哦，各位。只要轻松加个一啊，像这样子，加一，加一，加一，赞啦！强牌。两张爪子，不可能，不可能！你没有，你没。哎呀，你没有，你有吗？嘎的找到了！呀呀呀呀呀！哈哈哈哈！赞啦，动不了！而且他一滴血都没补，也太惨了吧！他刚那样子有八次吧？对，八次哎、欸！这宙斯总不可能斩不了了吧？我は父、天の神。
他这边再跳两次下一飞哥布林，然后再来。好玩，碎啦！预言家是你，强烈推荐给所有不想动脑、不要动脑的玩家哦，这就是最适合你们的一套牌。三十一公是傻小，我本来想说他只要射到一张四三，我就要直接进化敲头了。进化敲头，我下一回合赌一张回手就能斩。我还有机会，我还有机会。右手进一只虫，拜托了。我是不是天才少年控腰？太爽呀！